文平早，今日做什么好料诶？今日这新的料理哦，蒜煎三层肉，这蒜头吼，咱袂使掰皮，安尼等下夹起来吼，再芳，放在这，所以有个瘪瘪的吼。是无？这吼。这蒜头乌甲摕起来，伊个香味已经是这个炸内底，所以蒜头就免用，我就倒入落去。这个看的哦，细细的互伊滚，哦，滚香香，滚香香。然后先提味一下，这有个蒜煎三层肉，你看这蒜头这样真香。哦，赞哦。赞哦。更多健康料理，追踪文平嫂的灶咖。